小夜曲儿。欢迎大家一起来参加宝岛小夜曲。元旦假期已经过了，元旦假期你过得还愉快吗？是的，哎，说到这个元旦假期啊，没到啊，这个到休假这连续假期几天呢、啊，大家都想到郊外去好好的度个假。不过一想到人挤人啊，到处塞车也是很头痛。对啊，有时候塞车真的是蛮扫兴的，有时候还不如坐火车呢。哦，讲到坐火车，我想到最近我们环岛的南回铁路不是正在施工吗？对啊，而且啊，听说南回铁路的中央隧道已经打通了。那你知道吗？这中央隧道在挖的时候啊，是从山的两头一起挖。挖到中间呢，打通了以后，发现误差只有3公分，算是蛮准确的。那太棒了！那所以今天呢，我们想为这个中央隧道打通这一则新闻呢，点一首《丢丢党》。《丢丢党》这首歌曲呢，是大约在200年以前，南洋平原开始在开垦的时候，筑铁路的工人一边筑铁路一边唱的一首歌曲。现在你听这首歌曲，配上这些画面，会更有味道哦。很有味道，来。真的很有味道。你干嘛啊？阿姨，你把鞋子穿起来好不好啦？你乱讲什么了？大家是看不到了，阿姨那个里面是没有穿鞋子，就看不到。做报告，你干嘛害我了？点歌了，点歌点歌。这位点歌的朋友哈，好好开玩笑的。这位点歌的朋友哈，是想为这个赵委员啊，前几天在立法院拂袖而去的新闻点一首歌。赵委员为什么要拂袖而去啊？还不是为了上次那个大陆委员会偷跑的心情吗？可是那赵委员不是答应说在一个月之内要通过大陆委员会的这个法案吗？但是啊，这次行政院啊送到这个立法院啊去审查这个案子啊，结果案子里面居然没有大陆委员会的申请案子，所以说他觉得很生气，就拂袖而去啊，因为他觉得行政院根本不重视这件事情。这真的是皇帝不急急使太监了。你说赵委员是太监？没有啦，这只是形容词啊。好了，别闹了，我们来听听看这位先生呢为这件事件呢点什么歌曲来。希望能够议事和谐，我不强求哪一天通过。你就让我生气吗？你这什么态度嘛？但是我不能强求哪一天。没有人叫你强求吧？但是你行政院至少要摆在延会案里面嘛，这你的态度嘛？已经摆在延会，没有摆在延会案里面嘛？那我不晓得。那意思你都不急啊？我了解。我们不是250吗？我了解，我非常感谢。我没有讲我不急，也没有讲。我现在觉得我好像250一样，你知道吗？我不咨询了。来宾，请掌声鼓励。顺子，你鼓励人家拂袖而去吗？在这边不鼓励，也不禁止。没有立场。你不要害我好不好了？谁叫你刚害我？好，对不起，对不起。那今天我们点歌的时间也差不多了吧？用报的新闻不一定好玩，用唱的新闻一定有趣。宝岛小夜曲，咱们明天见。拜拜。台词台，台词台，向我的呼叫，听到请回答over。我是小耳朵。最近呢，他们这边有个消息啊，实在是太好笑了。你们都知道了，最近他们这边不是在处理什么 KTV、MTV 不得于是营业的吗？不过呢，在他们这边警方进行处理的时候啊，又发觉到了两个新的玩意儿，一个就叫做 TKTV， 一个就叫做 PTK。那这两个是什么新东西呢？
这个 TKTV 呢，就是喝 T 的 KTV， 那就是喝茶的 KTV 的。那这个 PDK 呢，就是 Pop Disco KTV， 换句话说呢，就是酒吧、夜总会同这个 KTV 放在一起的地方。跟老子的如此一来哦，这个有关单位取缔起来就困难多了，因为这个相关法令里头啊，只有取缔 KTV、MTV 这些个字眼，并没有什么 TKTV 或者是 PTK 等等啊，所以这个有关单位呢，就是于法无据，不知从何取缔起。看老子的这个还真是厉害哟、哦，这就叫做啊，人外有人，是天外有天。道高一尺，是魔高一丈。你有你的仙女棍，我是有我的金箍棒。真是太有趣了。不过呢，这边个生意人呢、啊、是不够聪明啊。不管他叫是 KTV 还是 PDK， 迟早有一天呢、啊，还是会预示营业，会被取缔的。如果是我的话呢，我就开个 AKTV， 保证是不会有人来取缔。因为这个 A 呢，代表的就是 AIDS， 可老子的我就不相信这个 AIDS KTV 会有人来取缔。好了，我说的就照办了啊！明天呐、啊，你们就送几个 AIDS 的代言者来这边，我决定开了。为了要和这边的有关单位周旋到底，就算死了我也要开。哥，老子的我死定了，不是，我开定了。这是一个讲究民意调查的时代，这单元就我这玩意儿，请收看《吃饭您好》。各位观众朋友，吃饭您好，我是方主播，我是邓副播。方主播，你常常出国嘛，对不对？是的。那么你已经到过很多国家了。对呀、啊。你觉得外面的国家跟台湾比起来有什么差别？嗯，各有各的好处。你问这么多是想移民吗？哦，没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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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如果你想移民的话，我倒建议你一个很好发展的地方。哦。帛琉群岛。为什么呢？那里没有电视。好的，那么说到移民，今天我们要跟各位讨论的热门话题就是，请问您有没有考虑过或曾经想过移民呢？我们抽样调查200人，其中男女各占一半。调查结果是有81.5%的人他们没有考虑过移民，有18.5%的人考虑过移民。由此可见，大部分的人他们是没有考虑过要移民的。方主播，假如我不懂啊，这没有电视的话，那我去发展什么？就不用发展了。好的，那我们来看看为什么那么多的人他们没有考虑过移民呢？其中有47.2%的人他们是这么说的 1, 2, 3, 4, 这台湾好，台湾好，台湾真是个复兴岛，台湾到底是哪里好？什么的不会随便乱说了吧？是吧，问我们对移民有什么想法是吧？是，对我们来说没有移民两个字就是逃难。是啊是啊是啊，我们40年前已经逃过难了，我们逃过一次难，这绝对不再逃难啊！我绝对不走了，不走了。哎，有人说这个台湾什么空气污染了，交通差了，治安差了，其实过一段时间就好了嘛。是啊是啊是啊，前阵子有人说我们这治安不好啊，说是歹徒满街跑，到处都是黑枪是吧？这阵子这个治安整顿了，这个治安也好多了嘛是吧？好多了，哎、绝对不走，现在绝对不走了。就上次说的是移民是吧？那个老王啊，我们一个朋友，老王你知道吗？是的，就是啊，搬到美国跟他儿子住，听说那个老王死的时候啊，他儿子啊把他那个牌位放在抽屉里面，跟樟脑丸放一起。这真是不孝不孝不孝，我绝对不移民啊，打死不移民，住这儿挺好挺舒服。只要叫我们不逃难呢、啊、我们就不走了。不走不走不走了，绝对不走，绝对不走。说到国外，我们那个女儿小慧呀、啊、前两天寄张照片回来，跟她男朋友拍的。有寄张照片回来，我瞧瞧。老头，你不要看看她男朋友长什么样子，我瞧瞧我就。哟，黑人啊。那你就当他是 Michael Jackson 吗？其实这位老太太也不要太难过了，因为其实人类不应该有种族歧视，对不对？对，如果有种族歧视，我就不会跟你坐在一块儿报新闻了。好，那么我们再来看看，在没有考虑过移民的人当中，还有25.2%的人他们是这样认为的。大家好，又是我，我是个无奈的台北上班族。你问我有没有想过移民，当然没有，因为我认为移民就是钱的代名词。据我所知，办个移民要花很多钱，
那没钱想移民了，想都不用想了。再说你在国外找工作根本是件不容易的事，人家外国人想赚你的钱都来不及了，怎么可能让你去赚他们的钱呢？所以你还得自己花个钱做生意，再这样下来呢又是一笔大投资，所以这移民根本就是件用钱堆起来的事情。像我这种拿人家死薪水的人更不可能移民了，尤其是像我这种人到国外能干什么呢？什么都不通。像上次我们公司来个外国客户，他为了表示亲热跟我说话，而我英文又不好，我只有跟外国人傻笑。那像我这种人到国外能干什么呢？想想看，在国内我还能够无奈的活着，到国外我就不用活了。像学英文到今天我会的还是只有那几个字 Hello, Thank you, Goodbye and shit, 在电影上学的。所以奉劝各位观众，不好的英文就不要学。对，因为我们的邓福波就只会说不好的英文。谢谢。不客气。好，那么以上呢就是不想移民的一些原因数据。那我们再来看看，在想移民的人当中，有2.7%的人他们是这么说的：有没有考虑过移民？当然考虑过啊，而且我已经这样做了。只是我先生身居要职，如果我公然移民的话，是会被人家说闲话的。所以我的方式呢，就是先把我的小孩子全部送到国外去念书。那你们也知道，在国外要拿个博士啊，比在台湾要考个大学容易得多。等到小孩子学成啦，找到工作，结婚生子，他的居留权自然就下来了嘛。那我的移民计划也就成功了。当然，我要这样做，我必须要牺牲很多。但是，我宁可在美国做个寓公，我也不要在台湾做个夫人。不过说起来，移民有时候也是挺无奈的。我只能这样说，我不是不爱国家，我只是更爱自己。的确，把小孩子送到国外读书也是移民的方式之一。那么另外还有5.4%的人，他们认为台湾不景气，而且呢生活的品质太差，也有的时候呢是因为外国有亲戚在，所以想要移民。另外还有16.2%的人，他们是这么说的：什么国外的环境呢？哎呦，那真是好的没有话讲。那边啊，不仅是风景非常的漂亮，而且啊，空气非常的干净。在一件白衬衫啊，穿了3天了、啊，你都不还不会感觉它很脏这样子。而且那边路很大，开起车来真的非常舒服。我在那边住的是别墅，哎，相当的舒适。所以说我在国内赚到钱了，马上就移民国外。最重要的是，那边的人啊，每个人都非常的守法。对不起啊，我不是移民的，我是卷款逃亡的。一定要把那些搜刮可怜无知台湾公务人员血汗钱的经济犯遣送回国。邓福波，你是可怜无知的台湾公务人员。哦，我懂了。好，那么以上呢就是想要移民的一些原因和数据了。那么有人说呢，现在我们国内普遍有人才外流的现象，很多大学生毕业以后就想到国外去念书。那么到国外念书以后呢，很多呢也留在那里不回来了。他们留在那里，他们说什么呢？做什么呢？谈一些什么呢？那么我们很巧的在洛杉矶刚好有人开同学会，我们把这段影片拍回来，我们来看这段影片资料。Thank you. Okay. Thank you. 哎哎，小台，哎呦，真的不错不错，哎呦，开这么大的餐厅啊，生意真的是不错，哎呦，哎，都没看到一个人。最近啊，台湾来的人太多了，来这边以后啊，就是开餐厅，开餐厅以后呢，瓜分生意，生意就没了嘛。那你还开着干什么？没办法了，混日子嘛，是不是？哪像你这么厉害，你跟你老婆两个人都可以在 City Hall 里面打电脑，市政府打电脑，好简单啊！不要讲，还有公民权，还有。坐。这一次啊，要不是啊，说那个邓子啊，大老远从台湾来，我们几个老同学都还没机会这样子开同学会。是啊，现在大部分的同学啊都在美国了，这台湾的同学可就少了。你我看了以后要开同学会，干脆都到美国来开算了，是吧？Excuse me. 早就来了，我怎么到现在才来啊？你还说呢？我从 Orange County 转10号公路啊，到 Walnut， 再转1号公路左转就到你们这边了。结果照你的话讲，走这个 Hollywood Boulevard， 结果走错了。拜托好不好？还是美国的 Freeway 多笔直多好走啊？对呀，人家美国这高速公路规划的多棒啊！哎呦，哪像我们台湾了，现在才做什么捷运系统？哎呦，什么玩意儿？来，不谈那个，来，坐。哎，小郭，说真的，你现在那个美国老板怎么样？对你还好吧？哎，
我们公司手下就只有我一个人能干事，不过啊，这薪水太低了。嗯，因为啊，我现在正在拜托我们老板帮我申请身份。嗯，等身份一下来啊，我都不干了。就我们老板犹太人，犹太人你知道的吧？犹太嘛，是吧？哎，小郭怎么样？最近好像结婚了是吧？结婚，我现在正在申请身份，等我身份下来之后，我还要帮我太太申请身份。这结婚的事不能让美国政府知道，知道的话就很难替我太太申请。哎呦 ，Hello everybody！ 哎呀，你不是接凳子吗？没看到人、啊。他没来啊，从没来，抵赖在吗？记什么了？我们现在欢迎我们最亲爱的同学邓安妮。来了。转机了都快，搞死了！干嘛理这个头啊？哎，就明星，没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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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哎，顺子听说在 City Hall 是吧？啊，公民是吧？不要讲那个，不要讲那个。坐。小台，这餐厅不错，你开的。哎呦，我跟你讲，开个餐厅算什么？哪有我们阿英厉害？阿英才是厉害呢。哎，美国就在 Mountain Park 搞的房地产的。炒的房地产削呆了，你知道？而且最近这几年啊，台湾来的人多了，这炒的房地皮啊，这个简直就是五倍以上，以前的买得起的，现在根本都买不起了。我跟你讲，阿英啊，你就印证人家讲的一句话：台湾来的人呢、啊，专门是赚台湾人的钱。对对对对对。小怪，不是听说你妹要来吗？她如果要买房子，记得找我。身份先不急，先制裁再说。哎，邓子，那你呢？我不急，我还是在台湾。太厉害了！是不是听说台湾很乱吗？有没有问题啊？哎，会不会因为这样子就那样？哎呀，没有那么严重，真的没有像你们国外好像觉得国内真的是多严重。其实台湾乱是乱，但是乱中有序啊。嗯、我不放心，我不放心。民主嘛，刚开始嘛，刚开放嘛，这还不适应啊。我不行，我不行，我不放心，我还是要赶快把我爸妈接出来。你不知道，美国比台湾啊可好多了。哎，说到爸妈，哎，各位，我有个问题要问你。是，我个人，我爸妈已经来了，是没有公民权，只有绿卡。那现在我想替我爸妈申请这个社会福利，社会福利可不可以节税？节税的问题是吧？爸，我跟你讲，那你就要找顺子了。顺子在西利后上班，节税有一套啊。哎呀，不要讲那个，各位，告诉大家啊，在美国生活啊，如果不懂得节税的话，那可就完蛋了。比方说买东西啊，你在 LA 买东西，买大东西一定比较贵啊。哎，那你要从我这个外州这样子哎去邮购回来啊，因为 LA 啊这个州税真是太贵了。那关于你爸妈的问题哦，哎呀。老公没来，没有，他还在台湾。我带小孩子先过来求学啊，还有自产啊。反正我老公现在在台湾啊，生意好得很，在台湾赚钱啊，来美国自产，最聪明不过。你少来这一套了吧，阿姨，你还不是叫你老公在台湾大倒一票，好在这边过日子，对不对？好热闹，那你上次还不是一样？我问你，我哪里是这个？那个阿英啊。哎，各位同学，不要这样子嘛！我飞十几个钟头来干嘛？开同学会呀、啊！我们就谈节税了、房地产了、绿卡了，怎么？来，讲一点有意义。讲到哪里去了？不谈这个，十年，说一些值得回味的。记不记得大四那年中美断交，我们干嘛？我们成立一个社团，在学校人家叫我们叫什么？是龙一凤，那时候我们的那个口号是什么？生为中国人，死为中国鬼嘛，对不对？我就记得小台呢叫最大声了，叫那有绿卡的人拿出来都撕掉。对，哎呀，邓子啊，听你这么一提，我倒想起一件事来。对吧？顺子，我跟你说，我现在这个身份呢有点问题。没关系，我是很想请你在这个 City Hall 待一待。可以，小郭，我们几个当年学中文的，你看现在顺子后来转电脑啊，小台开餐厅。开餐厅有什么用？没人来。那阿英好了，做房地产，赚了不少钱。你呢？你现在干嘛？我现在还是学跟中文有关，我在一家犹太人公司上班，专门往有中国人的地方大陆卖马桶。哎，阿姨呢？我告诉你，我有个朋友啊，有一栋房子，还有一个游泳池要卖，他最近要脱手，那你不行。哎，好，我跟你讲啊，喂，哎，别这样啊，我坐十几个钟头来，你们一百多平，好。哎，再讲美国的话，我走了。这样子，好。那哎，各位还记不记得我们那个社团叫什么名字？电话。好了，哎，我走。好，走了。好。好，没有问题，好，可以。我走。这样子。各位，你们还记不记得
我们当年成立那个社团的名字。记得。记得。叫。爱国社。哎，我想邓子他一定很难过，他觉得我们这些爱国的人都不爱国了。怎么会？搞不好你们这些人啊，连国歌都不会唱了。哪有这种事情？都不能复习，复习。对啊，复习一下，复习。来来来，预备起。God bless America, oh, why can't you see? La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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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la. 如果国歌真的唱成这样的话，的确是有某方面的悲哀。很多大学生在学校都有参加社团活动，不知道邓福波在大学的时候参加什么社团？哦，我是烹饪社。很少男孩子参加烹饪社啊。对，我那时候因为眼光看得比较远，我想是将来毕业出国开餐馆。啊，结果钱被人倒了。好的，我们来回顾一下今天的数据资料。国家移民并不是件坏事，但是在移民之前一定要搞清楚自己的目标和方向。有很多人说金窝银窝不如自己家里的狗窝，可是又有谁愿意自己的家是个狗窝呢？好，我们节目明天见。明天见。邓福波，你想过移民吗？其实假如国内有更好的发展，我当然不想移民了。那如果没有更好的发展呢？那时候大概也没有能力移民了。考虑一下波留群岛。波留群岛？说怎么波留群岛除了没有电视以外还没有什么？没有人，明天见。今晚，我是你的 DJ， 虽然。